Hello， 你好，我是莱斯。今天是情人节，有没有快乐的过情人节呢？当然是没有，不然你怎么会在这边看片呢？没关系，身为独立自主的现代男性，没有女朋友，我们一样可以过得很开心。今天呢、啊，就为大家介绍一款我真他妈超强的游戏。这一款呢、啊、叫做 Mirror， 是 Sakura Games 的作品。如果你听过，也知道 Sakura Games 这间公司，这片影片你已经可以关掉了，直接去买吧。这片就如你想象的那样。然后啊，这片你也不需要下载什么补丁哦，不用补丁就已经够威猛好用了。我深刻的怀疑啊，这片怎么可以上 Steam 卖？活见鬼了，这一定有塞钱。对了，虽然不用下载补丁就很好用，它还是有补丁可以下载。讲了这么久啊，还是介绍一下游戏好了。Mirror 是一款宝石三消游戏，每一场开场都有8×7的牌面，宝石有四种，分别是武器、药品、魔法宝石和怒气宝石。消了武器就是物理伤害，消了魔法宝石就是法伤，药瓶就是补血，怒气就是增伤。你移动一个宝石，让它变成三颗就可以消掉，消掉哪些宝石就有哪些效果，这都很直觉。8×7的牌面只有四种宝石，表示通常啊，这游戏会很简单，可以消得很爽。比较好玩的地方在于，游戏中你可以搭配它的各种宝石的效果，例如法术宝石，你可以选300直伤，也可以选150伤害搭配一回合减速。或是 180% 伤害，并且降低敌人伤害。减速的好处是，敌人都是每几个回合攻击你一次，然后有的会放技能，有的技能会比较不好处理，然后就可以搭配这种技能来处理。另外一种就是道具使用，道具每一场战斗可以用一次，你可以依照你喜欢的战术风格去做搭配。一场战斗可以带四种不同的道具，道具跟技能这些都可以花钱买的。好啦，无聊的地方介绍完了。我来介绍游戏中真正好玩的地方。游戏中啊，每一张你都扮演不同的角色，然后你要处理不同的事件。可能你遇到一个高贵的暗精灵飞贼啊，哇，这个飞贼劫富济贫，到皇宫里面偷取财宝，只为了生活困苦的人民。可是，毕竟敌人是个飞贼，你只能选择打败他，维护法律的正义。当你一次又一次的打败他，这劫富济贫的女飞贼啊，被你抓起来了。碍于上头的命令，你逼不得已的要怎么样？你逼不得已的要处罚这位高贵的女飞贼。我知道你很心不甘，我知道你很情不愿，可是我知道我们都是被逼的，系统没有给我们选择，我们只能处罚。别担心，游戏还是有给我们选择的，它让我们选择用不一样的方式和道具处罚，而且啊，藉由不一样的对话选择啊，每个章节的女主角都可以获得两种不同的结局动画和 CG 哦，每个章节的故事都是截然不同的，所以女主角也不同，你扮演的角色也不同，对话不一样，你使用的道具也不一样哦，还不错的游戏体验和设计，精美的处罚系统，多线的剧情，如果还不能打动你，再告诉你两件事情，第一个是它有全程语音。不仅仅是故事阶段有，游戏阶段有，在处罚阶段也是满满的语音。虽然游戏目前是 EA 版本 Early Access 还在开发中，还在抢先体验中。我第一天开卖只有两个关卡的状况下，就一路压倒性好评到现在。我今天开上去看，已经有6个需要我处罚的头目。第二个是这款游戏原价45块，现在打折特价只要27块。说真的，就算多200块，我也会推荐这一款。会买的人啊，应该影片还没看完就买了。情人节快乐啊！这次的介绍就到这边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影片按个 like。想要看到更多的游戏推坑、介绍和评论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按下小铃铛接受通知。闲来没事的话，可以来 Twitch 实况找我聊天哦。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。